在前一节课里面，我们一起学习了 A3 开关电源、220伏输入回路、抗干扰电路和整流滤波电路。在今天这一节课里面，我们一起学习这个电源的整档电路。这个整档电路是这个 A3 电源里面的核心部分，最重点的部分。请大家看黑板。开关电源是如何将整流滤波输出的300伏直流通过开关变压器输出直流的呢？这就要我们了解开关电源整档电路的工作原理。开关管 V513 在这个电源里面是核心元件。V513 在导通的时候，开关变压器 T1 它是一个储能的过程。开关管在关闭的时候呢，就是在截止的时候，我们的开关变压器释放能量为负载提供电压。刚才说的这一句话一定要记住也就是说，我们的开关管在工作的时候，变压器是一个储能的过程，开关管在截止的时候，变压器释放能量为负载提供电压供电。好，我们看一看这个电源整档电路有哪些元件组成的？首先我们看到的就是开关管 V513、开关变压器 T1、启动电路4个电阻 R520、R521、R522 和 R524。C514 整档定时电容，这里呢有一个正反馈扰阻12扰阻。开关管的发射机呢有一个限流电阻 R510在这里呢，正反馈扰阻为开关管积极提供的一个电压呢，还有一个 VD517，就是这些元件。好，我们看它是怎样工作的。变压器储能刺激有这些扰阻出生的能量，然后呢通过整流滤波，然后呢输出给负载。刺激线圈是由谁感应的电压？由3期扰阻感应的电压。所以说呢，在这个变压器里面呢，3期扰阻呢是一个重点。好，我们看整档电路是怎样工作的。首先300伏第一路经过4个启动电阻为 V513 积极提供一个电压，让 V513 垂导通，就是 B1 导通。 V513 B1 导通之后呢，导致 C1 导通这是一个条件。也就是说 B1 有电流流过的时候， C1 呢才有电流流过。我们的开关管就像我们的水龙头一样的，我们的 B 极呢就相当于上面那个阀，开关阀开的一瞬间，你看在这个出水口呢它就会滴水了。一开 C1 导通了之后，是不是有滴水的状态？就是这个意思。你用这个水龙头去理解它由于 B1 的电流是很小的，相当于1.5个
毫安。C1 导通之后呢，3期绕柱呢有小的电流流过，它的电流呢相当于30的毫安。由于电流很小，储存的能量很少，感应的时长能量也是很低的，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它没有办法为负载提供足够的能量、足够的电压，怎么办呢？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提高 B 级的电流只有在三极管处于放大区的这个状态时候呢，我们的3期电流是足够大的。也就是说，3期这个电流实际上呢，就是我们的开关管 C 级的电流。C 级的电流在开关管放大这个状态之中，C 级的电流等于 G 级的电流乘以它的放大系数。在饱和的时候它的电流呢是小于 G 级的电流乘以它的放大系数。在截止的时候没有电流流过了。好，为了提高它这个3期绕柱的电流只有呢加大 B 级的电流，利用 V513在导通的时候3期绕柱有电流流过，根据电磁感应定律，它会形成一个磁动量，然后呢产生一个感应电压，这个感应电压呢耦合到1,2绕柱，这个1,2绕柱呢就是一个反馈绕柱。1,2绕柱它的电压通过 VD517 和 R519 C514 加大积极，增大了 B 级的电流，导通量增强了，电流也增强了增强了之后呢，产生感应磁场呢增强，在次级绕柱里面呢，储存的能量也增强了。这一个电压加过来之后呢，我们的 V513很快处于饱和状态，就是正反馈绕柱过来的这个电压呢加到 G 级之后呢，V513很快就进入了饱和状态。进入饱和状态之后，我们的 C514开始充电，它充电需要大量的能量在这个时候呢 G 级呢它的电流呢减小了。为什么？它储存的能量，我们的电基本上全部加到 V514上面了。这个 V513由饱和退出，进入截止状态。它进入截止状态之后我们这里面没有电流流过我们都知道电感的特性，它没有电流流过的时候，电感的极性它会自动反转，由原来的负正变成了负，变成正了。你看，也就是所有的二极管的前端呢，由原来的负变成正。在这个时候，我们的次级绕柱储存的能量，通过二极管整流滤过之后呢，输出隔路电压为负载，提供能量。当 C514充满之后，不需要这个电压，通过4个电阻为这个 V513提供能量，下次又导通了，进入下一个周期，就这样周而复始，它的震荡频率达到50千赫兹这个震荡信号，我们的刺激呢，它就有电压工作了。
也就是说，我们的开关管在导通、饱和导通、节止、诱导导通周而复始，我们的电源就是这样工作的。